如果客户说不用跟我讲了啦，我现在什么都没有兴趣，对这个商品我就是没有兴趣啦，超级业务员他就问你啦。业务高手他们使用的都是催眠技巧，你知道吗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凯莉，我是催眠师，不是魔法师哦。那今天跟大家介绍的议题呢，就是换我催眠你，如何了解业务高手他们使用的都是催眠技巧，你知道吗？那我来跟你说咯。原则上啊，业务高手他在一开始跟你见面的时候，他一定会把握住两大原则。第一原则呢，就是建立与你的关系，良好的关系。第二呢，就是建立你对他的信任感。当我们的关系非常良好的时候，又有信任感的时候，基本上这个业务高手噔噔，他想要跟你行销什么东西都已经过了那个山一样高的门槛了，对吧？好，那业务高手他如何使用你也不知道，可能他自己也不知道的催眠技巧来跟你去建立第一层的关系呢？那凯莉来告诉你哦。就是啊，第一个就是语言的同步。语言的同步呢，语言怎么同步啊？第一个方法就是附送每一句话最后的那个东西。例如呢，客户说啊，我今天心情很差，心情很差。那我是业务高手，我就说心情很差啊，那你发生什么事了吗？你有没有觉得很有 feel？ 第一哈，这就是第一个小技巧哦。你只要重复那个鱼尾，一句话最后面那个鱼尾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第二个小技巧，同步嘛，语言上要先取得同步嘛。那第二个小技巧就是重复说他说的关键字。关键字是什么东西呢？那我再来举个例啊。啊，例如客户说，哎呀，怎么办啊？最近双十一、双十二一堆的什么有的没的，我一直花钱，怎么办？我没有办法克制我花钱的欲望。关键字，花钱。超级业务员就说，哦，那为什么你一直花钱呢？对吧？是不是有很重？很重吗？第三个小技巧就是换句话说。换句话说是什么东西啊？例如呢，如果客户说，哎，我现在啊，你不用跟我讲了啦，我现在什么都没有兴趣，对这个商品我就是没有兴趣啦。哦，超级业务员他满满的爱与同理心。这时候他换句话说你说的话，他就问你啦，哦，那你为什么对这个产品没有兴趣呢？换句话说，其实同一句话是不是很妙？当我在讲这句话的时候，你是不是会觉得，嗯，你好像愿意跟我站在同一个角度去看同一件事情，我其实关系就已经先基础建立好了，好像很可以跟你站在同一边嘞，对吧？那我们再那个复习一下哦。我要建立良好关系的时候呢，记得语言要同步。语言怎么同步呢？附送一句话的最后的结尾，然后再来第二个小技巧是，在一句话当中呢，附送它，重复它所说的关键字。那第三个呢，就是在跟他对话的过程当中，他讲了一段话，你用换句话说的方式再陈述回去给他，轻轻松松三秒钟，你就可以建立跟他最基础的良好关系了。建立关系的第一步，超级业务员的第二步是什么呢？就是建立我和你是同一种人。我懂你啊，我懂你哈，我懂你。懂你要怎么懂啊？模仿他的语气。你看啊，他现在如果是文青啊，你会跟他用八加九的方式说话吗？不会嘛。你会跟他讲说啊，成品啊现在在那个新开啊，哎呀好可惜啊，那个成品在信义区开了25年都要关门了。或者是哦，最近的市集，文创市集好多哦，你有去逛哪几种？你喜欢哪一种类型的那个小文具啊、小语录吗？文青系列。学生呢？学生可能就问他说，诶，学生，那你平常都参加什么社团？或者是你跟他出去的时候，你跟他约见面的时候，你就不会穿的一副那种企业大佬的样子，你一定也会穿的小清新的样子嘛，或者是背一个简单的帆布包嘛。那为的是什么？就是我懂你，我跟你是同一种人。那如果呢，有一个非常豪气干云的小豪迈的男生或女生好了，
当然你跟他说话也不会跟他聊到成品的嘛，除非他是一个豪迈的文青除非他是豪迈的文青，你才会跟他聊到比较文青系列的。但是他如果看起来就是一个豪迈系列的，估计你可能会问他说，诶，那你晚上都去哪里跑趴啊？或者是，诶，你喜欢喝哪一款酒啊？或者是，诶，你爱喝茶吗？哪一个手摇饮料是你喜欢的，对吧？我跟你同一种人。接下来呢，这是语气音调的模仿，或者是类型的模仿。那第二种呢，我懂你怎么懂你，肢体动作的模仿。我现在跟你坐下来喝茶的时候，我喝一口茶，你也喝一口茶，我摸我的右颊，你也摸你的右颊，我那时候拨了一下头发，哎，那你也拨一下头发，很容易就会产生奇妙的认同感了。这也是一种同步的行为，同步当中让你知道我跟你是站在同一个区块里头的，我们在那个时候成为了同温层。模仿是最简单的，那像我刚刚说的那几种啊，其实不管是超级业务员啊，或者是各种的感情关系的建立，亲子、友情、爱情都可以用这些。那我们接下来再讲第三种，我懂你怎么懂，我深入你的情境，感受你的情绪。我们坐下来肯定就是要聊天的嘛，那聊天的时候啊，你不可能是你我是我嘛。当他讲了今天很伤秋悲月的东西的时候，你如果很入戏，你是不是也会很伤秋悲月？当你深入其境他的故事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就会感同身受他的情绪？那个时候呢，你要多做的就是听就好了，你也不用多说，因为你要去感受这个人嘛。超级业务员第一开始要做的建立关系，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语言同步。还有呢，语言同步嘛，我要跟你是同在一起的嘛。第二种就是我懂你嘛，那我懂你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那几种啦，那就是一开始建立关系的第一步，建立关系。那接下来第二步是什么东西呢？是取得信任感。取得信任感怎么取得呢？啊，其实也很简单啦，江湖一点诀，说破什么都很容易的哈，就是你要跟他取得共鸣。刚刚所说的共鸣的第一步啊，就是你要深入其境去感受他的情绪嘛。那你要怎么样深入其境感受他的情绪呢？就是把自己放空，倒空。你不用有自己的个人观感或个人的价值观或个人的经验值，这都是存在于你的，跟他是不一样的，因为你们都是独立的个体嘛。但是呢，当你想要理解他的时候呢，把这些呢都先摆在一边，把自己摆在一边，真心的去体会他这个人的价值观、观念、经验值、他的故事，就如同你在看一出戏一样的，跟他一起去深入他的情境，产生非常良好的共鸣。第一步，取得信任感的第一步就是共鸣。那第二步呢，肯定对方。哪怕呢，他现在一天到晚在说他家的各种不好，一直在抱怨他老板的各种不好，你自己内心可能也不见得那么认同，但是因为是他的世界，我们已经跟他产生共鸣，我们深入其境的情况之下呢，去肯定他。好，我知道啊，其实我也知道啦，有时候啊，父母亲就是真的是很难搞嘛。哎呀，那个老板其实也真的都是这样啊，那也没有办法，那你就多担待点嘛。啊，我知道有些人啊，就是很小人啊，他也就是会在背后讲人家坏话，没事的，没事的。好，肯定他，用正面且积极的语气去做简单的肯定就好。你也不用很夸张的说，哦，我觉得他就是怎样怎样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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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简单而轻松的肯定就可以了。他就会觉得，嗯，对对对，我觉得因为你肯定我，我就会对你产生微妙的信任感。然后接下来稍微不要讲那么多话，在你跟他聊天的过程当中，因为你要深入他的情境嘛，就我们刚刚第一开始所说的，为了得到共鸣的情况之下，你是不是其实你只要了解他就好了，你不用被他理解嘛，你去了解他才是重点。所以呢，节制你的说话，把说话你的音量，你的所有的想法、思想、经验值都先稍微关小声一点，在那个片刻当中关静音也是可以的，好好的把你的情境沉浸在他的世界里面，以获取彼此间的信任感。那接下来还有表达你的响应。响应是什么东西？就是啊，你全身的细胞
都在聆听他。这个有点抽象，但是呢，原则上我们只要做到共鸣啊，肯定对方啊，还有节制你的说话，投入他的情绪当中，其实你的细胞都已经在他的故事里面了。这时候他怎么可能不被你的整个的亲切感给折服呢？你就是一个疗愈小物啊，对吧？所以总结一下啦，那当一个业务高手啊，要做到的就是建立关系跟取得信任感，建立关系跟取得信任感。那我跟你同在一起，我说的你都可以，你当然愿意跟我一起去购买我想要推荐给你的东西咯。业务高手就是这样做的，有记下来了吗？